4公尺高的主灯象征龙腾丰年，慈运四年度重头戏元宵晚会正月十五登场，现场贵宾云集，致上真挚的祝福。很开心，这是我第二年参加慈运市的元宵灯节活动，非常热闹，而且让很多市民可以参与。再一次谢谢慈运市对基隆市的帮助和贡献，祝福大家呢，在新的一年，大家都身体健康、平安顺心。那也希望呢，我们基隆市的市运昌隆。今年是龙年，希望在元宵之际，祝福大家阖家平安，龙年行大运，吉祥如意。我小时候都是这边长大的哈，也很感谢慈运市，在每逢这个节庆的时候都有举办非常多的活动，希望大家有空到这边来跟佛祖来拜拜，祈求大家身体健康，事事都顺心。主委李林宝玉指出，今年晚会不止猜灯谜，还有丰富多彩的演出，包括迎风街舞团、孙翠玲舞团、我们这一次主要带来了两首舞蹈，一首是民俗舞，一首是流行舞蹈，那希望能够在龙年的元宵节给大家一个很好的福气。祝大家元送上满满的祝福，还有超级红人榜王明清里长等众多优秀表演团队。我们在舞台上有那个四十高的那个龙，很漂亮，很壮观。今天有那个封箱那个小朋友的舞蹈表演，还有那个信义会跟港都会他们来参加，他们来还有我们那个文昌里的里长。那红人榜那个德敏那个里长，他们来表演唱歌，还有很多很多的贵宾，很热闹。丰富多元的元宵晚会，活络地方情感，也为农历新年画下完美的句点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